好大一个！来把它挖出来。哎呦，这么大！我在河边又发现了一个可以捡石头的地方，这儿也是挖开了一小部分。在这里可以寻找一下，看有没有可以捡的石头。尤其是下雨了以后，能够看得更清楚。趁这个时候看一看。没有就走了。我找了一会儿啊，在这看见一个红色的，有点像，我不确定啊。拿纸巾把它擦一下。哎呦，我不确定是什么石头，擦干净看一下，感觉有点像富贵啊。太脏了！哎呀，真的是的，看，漂亮吧？哎呦，这次收获可以，在这儿还捡到了一颗，我得洗干净啊。来，洗干净了以后看看啊，看这个红富贵。看得清清楚楚的吧，还是很漂亮的。天色已经很暗了，其实这个颜色还是偏灰了一点。还捡了一颗，这个还挺漂亮的，红色的，玉化很好。然后还有一个绿色的这种油泥。有纹路，收获3颗，可以了。这好像是个黄蜡石哎，这里有黄蜡石吗？还真有。咦，去看看去。这好像又是个。来看看刚才捡的这块石头啊，我以为是黄蜡石，但是呢，仔细看啊，它也是属于玛瑙的一种，但是和平常的那种玛瑙还是不同的。你看它这里面像豆腐花一样，它透的部分都是玛瑙，它整体都是玉化了，也可以说是黄蜡石吧。和草花里面的玛瑙有点像，甭管它什么，捡了。然后刚才趁着下雨的时候，捡了2颗特别好的石头，一颗小玛瑙，看看这个小珠子，天然珠子，特别漂亮。还有一双眼睛，这花纹像什么呢？像蕾丝。还捡了一块重彩的油泥哦。哎呀，这个很漂亮，看这里面有风景一样的，这个鲜红色。中间还有玛瑙的部分，就是这里面透的部分，其他的都是不透的，但这个石头我很喜欢。雨又下大了，哎呀，再捡一会儿就走吧，有点不舍得哎。
这是个虎皮啊，好大一个！来把它挖出来。哎呦，这么大！我天哪！这做个手把件都，哎，还刚好。我洗洗去啊，洗干净了啊。看看这个虎皮真的是精品啊，好完整啊。对，哎呀，漂亮，很完美，很完美。手把件一个，而且这个质地是非常好的这种虎皮，精品。再找一找，哎，可能又能找出好东西来哦。看这个啊，这个像不像开满花的一棵树啊？这上面全是花朵。像一幅画，而且是油画那种。哎呀，很漂亮的石头，一颗也是画面石。刚才捡了一个好东西啊！哇，这块油泥是带画面的，形也特别好。仔细看这个画面啊，这是看这是树，这下面是树的倒影，就像在水里一样。哇，太精彩了！这一面也是，哦，太神奇了！这画面很不错啊，意境很好。哎，今天收获还可以。其实天已经很暗了，我也该走了。老牛，拜拜。关注猎奇者，带你体验发现之美。